我袂啥会晓讲故事，所以我想要用影片来记录家人老爷庙曾经行过的代志。有机会了解民间信仰颠倒万岁，是因为拄好熟悉将要做老爷庙主委的林宗麟先生。经过伊的介绍，我才知影北管西皮派伫个庙会活动、歌戏、布袋戏、送工灯等等戏剧顶头，地方老咧中扮演的角色。我是迄个家人少年老爷庙迄个甲收宫的副主任委员林宗麟。他小时候是不会开口讲话，后来他中探花。唐玄宗喜欢音乐嘛，就封他为梨园总管、御前的都尉。后来就发生那个叛乱，突厥来作乱，作乱他保驾有功，所以他被封为那个田都元帅。都可以，因为他也是保民卫国这样。大部分都是艺人或是做那个音乐家吧，都因为他被封为戏神。他小时候都精通音乐、皮影戏啦，他是算戏神。一些我们的演艺界的啦，大部分都祭拜田都元帅。这次阮特别邀请李庆富老师带领北管乐团，请颠倒万岁伫个庙埕头前听主题曲。伫个我人生当中是真特别的一摆经验。嘛是头一摆完整来听北管的演出，希望颠倒万岁的故事甲少尊后的历史会使继续流传落去。颠倒万岁，今仔日伫咱台湾的香烟，遮尔形容，就是咱台湾有五县市，按宜兰、嘉南、台北。彰化、甲台南，若在咱嘉南的历史，就是咱这个算船头地方名嘉南市这22路，这咱这个算船头这甲寿宫，这三大儒林殿，就是咱唐玄宗赐予这个咱颠倒万岁。当时咱唐玄宗这个皇帝，咱颠倒万岁有号三大字。相公爷，相公爷，相公爷有一日，咱颠倒万岁，你困在中间，有梦境着，安禄山要造反，要来暗杀这个唐玄宗，所以咱颠倒万岁，伊有两个左右将，金家玉肯，较早就银肯，尾人讲金家玉肯。这个名称好听，所以这个金家玉肯，甲伊的小弟雷海春是武将，咱颠倒万岁是文生，伊就咧教这个歌戏，伊南北管拢有法度。这个颠倒万岁啊，伊在这个曲啊，这南北曲啊，真出名。皇帝啊。唐玄宗才号两字，骊山的骊，骊园剧团。一般咱来你外口咧做嘢，拢讲骊园，安尼。一般像安尼。恁这粒花篮高价是咱田都元帅，托付到咱这电影的头人。古早时代啊，无这个白梯啊。古早时代无白梯啊，古早时代咱大部分咱起头嘛拢爱用杉嘛，拢香炉起的。这粒就是香炉起。日本人上爱用香炉起，日本人拢来咱台湾买杉嘛。所以装新村，毋是香炉起的，就是青蛙茶。所以咱的颠倒万岁啊，有安尼画景，暗时啊，头人讲，恁这呢安创安尼无好看，你。做一条花篮高架，我那什么花篮高架，画景好看。头人落去鹿港，鹿港拢出名雕刻，这个按鹿港做，这个按鹿港做，这个上少我知影100年以上啊，100年以上啊。是吧？这是几粒茶，
落去刻的，毋是斗的，毋是斗的，就价值伫遮。啊，即要装要刻这粒的人啊，已经拢去做神啊，无人会晓。即我来简单来介绍即支彩排，安怎做彩排？即个彩排就是甲咱讲，咱田都元帅，伊讲啊，恁就遐有心去做即对花篮高架。啊，咱这彩排啊，一般的庙事的即个第一栋七落社，一般拢是布啊，依然做，拢布依然做。啊，所以讲咱家人唯一的，就是咱这正统的老爷庙，颠倒元帅的庙，就是敢若唯一的这间是正统的，咱主神就是啦，颠倒元帅。啊，一般毋是，一般是颠倒元帅，放去变电，哦，变看要良变也好，好变也好，还无正统。啊，所以咱家人市。咱家人是这南北馆，这西边发咯，就是咱老爷庙片祖，咱老爷片祖。啊，家私比人较高尚。啊了后，人大家看，哦，人刷砖头老爷庙去学这彩排，哦，人砖头人嘛，家骹砖捡小啊，你出300，我出500，较早钱较大个，啊，招捡有啊，就去鹿港去做。啊，做嘛，歹互遮个人知影。等下庙闹热，甲即间庙有交情个，来变请因放红条仔来，砖头人目瞪口呆，哇，买啊！哇，恁刷砖头如恁动沙桌，后即个面，阮有即个面啊，恁哪有迄个面啊？哦，迄就靠恁去放恁个啊，哦，阮去鹿港做个，啊，万恁来啦。啊，即个彩排内底拢是，即摆拢做神啊。这拢神啊，都是较早遮个艺员，哦，较早咱啊年仔节啊做，爱有水八仙，哦，啊就是即八个，啊城啊中有咱天都元帅，因伊是你个联剧团的片祖，这北管拢会教，那北管拢会教。啊，这个咱台湾人讲花篮高架啊，这对100几年啊，上少120年啊，这对花篮高架，哦，家人市剩无几镇啊，几个庄头有这个花篮高架啊，哦，阮18组有，啊4.56社有，头剩3粒尔，剩的拢歹了。这对上少120年花篮高架，哦，啊，甲这个彩排啊，拄一对手。啊，咱下头愈来戏文啦，就是天官赐我水八仙。庙是地方信仰甲生活的中心，但是因为时代的演变，真侪民俗渐渐失去流传，庙的功能嘛甲以前无共款啊。阮即马用影片来记录阮即个时代的地方甲庙的人、代志、物件，来感谢曾经伫咧这片土地生活打拼的人。